宇宙确实很是恐怖且虚空，但也并非是死一般的寂静。其实，在宇宙中是充满了各种声音的，只不过因为人耳生理构造听不到这些超低频的声响而已。实际上，在宇宙中各种天体都在回荡着各种有趣的乐章，从地球磁场的恐怖嘶鸣，再到宇宙大爆炸的诡异音频，从中你会了解到这些声音是如何捕捉到的。现在就让我们踏上这一场宇宙音场的奇幻之旅吧。本次的音频之旅，我们先从最近的地球磁场开始。以下你将要听到的声响是由欧洲航天局的 SWARM 任务卫星捕捉到的。这些声音反映了地球磁场与太阳风粒子之间相互作用的结果。我们的第二站是火星表面。火星表面因没有大气，本身并不会产生声音传播声波。然而，火星表面的声音却可以通过像伊利号这样的探测器携带的高灵敏度麦克风捕捉到。一起感受下其中的部分声响吧。接下来你听到的声音是木星最大卫星盖尼米德，它的体积甚至超过了水星大小。它的影像由美国宇航局的伽利略号飞船捕获，并使用其携带的仪器探测到了其磁场发出的声响。第四站来到广阔无垠的星际空间，那么这里会是一片死寂吗？还真不是这样的。就在旅行者号进入星际空间的那刻，由其携带的高灵敏度仪器同样捕捉到这里怪异的声音。是不是太奇妙了？接下来的第五站，我们来到了壮美的创生之柱。在 NASA 一个新项目中，科学家使用了数据可听化的新技术，使用哈勃、斯皮策等太空望远镜，捕捉到了距离我们7000万光年之外创生之柱的声音。那么宇宙大爆炸的声音会是什么样子的呢？接下来你会听到由天文学家通过对宇宙微波的监视，意外发现大爆炸之后残留的电磁辐射，并通过探测器和卫星的数据采集，最终将这些信息转换成的一种嗡嗡的声音。